琴弦，也许飘来好消息，一切新鲜，有点冒险，请告诉我怎么走到终点。没有人了解，没有人像我和陌生人的爱恋。一直走，一直梦，一直疯，一直没停留。那些美好的越靠近，越沉溺，越来越不想放手。 Wherever you go， 我变了几条短信，说不在乎不过是我嘴硬，总是期待你有什么反应，对你没法保持那份冷静，偷偷想着我们之间关系的远近。我的心里没有任何的侥幸，我知道我的爱对你来说就好像软禁，我们都闭口不提这跨不过的距离。我们不停地一再复习着那些感情里俗套的剧情，你那里是怎么样的天气，夜空是否还是那么透明。我说的又开始捕捉了边际，可是没有你我真的不行，就请你把我当成贪得无厌，把我当作得寸进尺，别让难过热情在你脸上浮现。我也难过的想照着一面镜子，多么希望和你在一起的时间，那些快乐可以突然静止，多么希望时间可以快点带我和你一起体验生老和病死。我想过下次会更好，也开始更加了解你的脾气，可是下次我们还是争吵，下次可能还是不留余地。我爱你不遗余力，在爱里不停期待奇迹，不忍看你这么痛苦又不愿离。
不行，我觉得我的脸太肿了，跳不了一点，我跳的我一点感觉都没有，感觉一个包子在跳舞，好烦。哎呀，挺烦，我真无语了，下播了，不播了，等消肿再播。嗯，好猥琐，肿的太猥琐了吧。直播间色调怎么那么暗？因为比较适合藏老头，老头不容易被发现。觉得这个灯光很奇怪，好好弄弄看看。最近宽了没？我不知道。我今天不跳舞了，我觉得好难过，觉得自己跳舞的时候像个冤种，跟个冤种在跳舞一样，长得跟个冤种一样。嗯，真的好难过。嗯，开一点都开心不起来。今天晚上都开心不起来了，让大哥打了，打你妈，打出啥杯，我吃你奶。嘴巴没有事，唉，今天挺难过的，还就是本来元气满满准备直播跳舞的，现在元气都没有了。嗯，真的无语子。为什么没有人气？我又没跳舞，怎么会有人气啊？你不是不知道，关注我的都是些什么粉丝？给我，你这问的都给我。总不会了，能有500个真爱粉在这里看我唠嗑都不错啦。什么叫我操这么胖了？殿下，那个叫殿下，你是不是不会看左上角的字呀？什么叫我操这么胖了？那是脸肿了，说别人我是这么胖，你觉得你尊重别人吗？你真是挺有意思的耶，真的 thank you 你。可以吃东西，就是不能吃那个辣的，一辣刺激就疼。如果你们还想让我直播的话，就请尊重主播，别在那里侮辱主播，会不是好脾气的。什么？我再说一遍，我不喜欢童景晨，我说100遍了。抖音的那个录屏是
很久很久之前的，去年，不对，都是好多个月之前的了。又拿出来说。算了，我不与你，你等争辩，尔等争辩。现在有三个包子了，不，还是一个包子，因为我平时是垫的。没想到吧？今天还有点存货，等一下给你。臭烧鸡，你臭烧鸭，臭烧狗，臭烧驴，臭烧鹅。臭骚！换衣服去了。Spelling bee, all he gotta do is say the word like a spelling bee.My chest, my breath, right quick. He ain't never seen it in a dress like this. He ain't never even been impressed like this. Probably why I got him quiet on the set like zip. Like it, love it, need it, bad. Take it, own it, steal it, fast. The boy stop playing, grab my ass. Wait, what did I do, shy? Shut it, save it, keep it, push it. Why you beating round the bush and knowing you want all this woman?And titties. Didn't hurt the moment, keeping me in the moment. I bet you had a moment. Why don't you say so? Didn't even notice. No punches that to roll. You got to keep me focused. You wanna say so? Didn't hurt the moment, keeping me in the moment. I bet you had a moment.很久是不是看不到别人说拔牙了呀，一直说别人嘴整歪了，嘴还能整歪啊，那真是六六六。可跟你牛逼的错过。
们已经准备继续全新的旅行。奉劝你们不要给脸不要脸，如果跟我对着干，那就等着被我喷吧，我看谁骂得过谁。总是别人一直播就来喷我，不直播就在直播间说陪老头。给你一个房管，给我哦，吴峰哥，你有房管，替我好好管管他们。弹幕不行了吗？那么多个干不过一个娘们，你六六六屌，屌的不行了，我给你今天在这里拱火是吧？在这里拱火是吧？如果你再敢拱火试试看，挑拨离间玩的可给你玩溜了。我去拿我的手机分，大家等我一下，我要去拿我的手机分享到那个。就是分享到朋友圈，看看有哪些大哥就是看到进来给我刷一点的，因为如果我不分享朋友圈的话，大哥看到我开播提醒假装没看到想不给我送礼物，但是如果我分到朋友圈的话，谁点赞了谁又没有来看我，我就永远记住这个大哥。每次进来都没有人，还直播啥？爱你的善良就像一个太阳，照亮我的每一天。对你的爱不是一天两天，对你的思念也不会改变。把你纹在身上，擦不掉，抹不掉，就是这样。Relax, baby, baby, 跟我说 pleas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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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lease. 坐在沙发可以 kiss kiss.拿出相机 ，Let me see cheese cheese。Alright, baby， 记住这是我。我要涂个口红。我的家里都是你的照片，都是你的影子，什么？都是你的撒娇，还有你的。哎呀，今天垫的太小了，怪不得没有人气呢。对不起大家，今天只垫了一片。心情不好，我会逗你，牵着我的手，每天一起过。All the beautiful girls, all the beautiful girls. You're my body and soul. Take it all the wonderful. I love my beautiful girls. 请你们的那个弹幕文明一点。习惯喜欢和你跟着音乐一起跳。伴随着节奏搂着你的腰，今晚 baby 我要听见你叫 yeah。 We are bad boy baby，
才华横溢的唱跳 MC， 在我眼里你美得无与伦比，你是否愿意？就是没错，是 Lady 粗犷，粗犷不是那些年泡泡，还是露一个肩吧，比较性感一点。还在凑粮票，美女跳舞吗？现在又不想跳，等会再跳吧。只有这种 flow 才配得上你的美貌，再一次的介绍自己，我你是个假粉丝吧，我直播都没有两年半，说喜欢我两年半次，真是有意思。这瓜子脸都成葵花籽了，我真的会无语。让我为你 crazy， 像个傀儡，不会避讳也不会后悔。我舍得开播呀，嗯，我每个月一定会开播够十天的，兄弟们，你们放心，放心的给我刷礼物，放心的粉我。从北京到格林尼治，哥就是传说中的大师。我觉得我要换一个上衣，因为我这个上衣有点显小。一个月才放天，不要太辛苦，什么意思？哎呀！好，再去电影，我已经没有大哥了，兄弟们。我老是不直播，好难过。搞什么飞机没有搞？不直播的时候都在看小说、打游戏。狮子哥天天在外面刷，狮子哥，我不直播的时候他都刷了。两三百万了，我真的好难过。可是如果时间再来一次，我还是会选择摆烂的，因为每天摆烂真的好爽呀。摆烂支持嘛，狮子哥之前还骂我了，天天说你怎么还不直播，在干嘛，就在打游戏，然后他就不跟我聊天了，狮子哥就不跟我聊天了。就是那个月流水，前个月流水一百多万嘛，就摆烂了，我就后面，这个月没钱花了，就回来直播了。欢迎新颖哥。Follow， 每到晚上理智变得感性，我变了几条短信，说不在乎不过是我嘴硬。昨天期待你有什么反应？主播你是女的吗？我是你奶，你看不出来吗？关系的远近，我的心里没有人。一百万到我手里没有那么多，三十万到我手里。在复习着那些感情里俗套的剧情。对，我是怎么样的天气，不是否还是那么晴子兔失散多年的编辑，可是没有你我真的不行，就请你胖了吗？我没有吧，有胖吗？我是拔牙脸肿了，快消肿了，已经消肿很多了，过几天就消肿了。没有养小白脸，都是自己花了，存起来了。可是下次我们还是争吵，下次可能还是不留余地。我爱你不遗余力，在爱里不停期待奇迹。不忍一会儿一刷抖音全是你，真的吗？看来你是我的铁粉。这个显小，我不跳舞都没有人看我了。为什么我的推荐视频都是你？面具波比，既然这样子，你是不是应该给我开个牌子呢？你太抠了吧，你连我的牌子都没有。谢谢承诺和行了差不多的粉丝牌。你跳可我的脸像个包子，现在跳舞感觉自己像个冤种在跳舞，很恶心，看不下去。这有什么关系？都搞不定自己的情绪，在你走后 wherever you go、huh?
我喜欢帅哥，我不喜欢老头。谢你的前男友的礼物，谢谢你们给我送的礼物。不知道想念你的痛苦来的到底会不会太准，只知道当你不在床上我总是，我不喜欢童景成，你说一百遍，我们看过的世界，记住我了，都是节目效果，都是剧本。童挺帅的，本人更帅一点。谢谢对哥的粉丝牌，今天不用陪老头，陪你奶。我什么时候陪过老头？还是正经穿衣服吧。也有上了年纪的帅哥，我喜欢那个四哥。你们说的五哥是250吗？我觉得五哥 也挺帅的，很有魅力，就是人格魅力。因为我听五哥吹牛逼的时候觉得真的好爽。去社交，我不喜欢出门呢。抱歉，你用尽全部力气不让幸福逃离。不拨虎牙不扣我工资吗？不会的哦，我忘记回官方的信息了，等会儿就回一下。河马怎么样？不知道哎。我过几天，我月底如果去杭州的话，去找耀阳玩，我跟他约好了，我跟洋洋约好了，到时候找他玩去。人家整容都是整成瓜子脸宽宽，你怎么整成大饼脸？我是你爹，野小子，我真的服了你了，你是不是看不清字啊？这都写人家白了。一场直播要说一百遍是吧？那我打这个弹幕的意义何在啊？别逼我发火。给狮子哥了吗？没有，因为狮子哥太帅了，他不想要。我都跟狮子哥已经不聊天，不怎么聊天。因为他不想，就是他不想屌我，老是不直播。但是我发誓，我从下个月开始一定认真直播。给狮子哥道个歉，没关系，我跟他道过歉了。欢迎西蒙哥，上个月刚开，这个月刚开始。如果我下个月不好好直播，我就是狗。放心吧，我下个月一定认真直播，因为我的钱快花完了。我不想签工会，人家现在签我都是，人家都是300万签我了，现在已经400万都有了，400万已经开到400万签我3年了，但是我不想签，因为签了的话我就得天天直播，我可不想他妈的天天直播呢，真搞笑，还不能骂大哥了，到时候，我现在自由自在的，我想骂谁骂谁，谁。想看谁不顺眼，我想播就播，我不想播就不播，我想骂谁，想屌谁就屌谁，怕谁，是吧，兄弟们？等我真的没钱的时候再考虑要不要签吧。
我跟童那里，我跟童不谈钱。如果我以后不签公司的话，我可能我就可能会一直跟他合作吧，再说吧，时间还不知道呢。你大哥那么多，怎么可能会没钱？我都不跟大哥聊天的，我好难过。我一下播，除了打游戏的，我都不怎么聊天。然后我发现很多大哥都把我给删掉了。我喜欢，算了，但那很多大哥都退网了。之前喜欢一个，很久之前，去年了。多肉什么意思？为什么删我？因为可能因为我老是不给别人朋友圈点赞吧。墨子姐，我特别喜欢墨子姐。我之前特别喜欢一个网恋的，但是那个大哥后面跟他女朋友和好了。希望如果你还在看我这个大哥，你如果还在看我，就给我刷一个虎爷一号，我就重新追你跟你网恋。哈哈，开玩笑，你们都是我的大哥大姐。不行，我一笑我的脸像个倭瓜。不行，我一笑我的脸更像个倭瓜了。谢流年的虎粮。我不会骗人的，我的铁粉都知道我是一个良心主播，从来不骗人，是吧？聪明跟同混，以后实在混不下去了，我就去给童景晨当保姆，我就给他当保姆，一个月不多，给我开个3万块就行了，我就每天负责帮他面试女主播。哀家的头发呀。反正童那么有钱，没关系了。他在直播吗？欢迎欢迎我的孩子。怎么个事？怎么我有什么有孩子了？去给黑豆当保姆，真的吗？好久没见 ，Hello， 好热。Follow， 每到晚上，理智变得感性。我编了几条短信，说不在乎，不过是我嘴硬。做的期待没有什么反应，对你没法保持那份冷静。我答应你们，我下个月一定去杭州，这个月底或者下个月初去杭州找耀阳玩。我们不停地一再复习着那些他好像快要直播了。你那里是怎么样的天气？夜空是否还是那么聪明？我说的又开始捕捉了边际，可是没有你我真的不行，就请你把我当成贪得无厌。我怎么感觉你有35、36了？那可不，因为我是你奶奶，所以你看我比较亲切。希望和你在一起的时间，那些快乐可以突然静止。多么希望时间可以快点带我和你一起体验生老和病死。我想过下次会更好，也开始更加了解你的脾气。可是下次我们还是争吵，下次可能还是不留余地。我爱你不遗余力，在爱里不停期待奇迹，不忍看你这么苦。上次酷酷跟我说去杭州，跟他说他去接我，跟他播户外。上次说你们想看我跟酷酷播吗？我没有跟他播过，我就只跟童播过，而且以前可不好意思了。
想。为什么？哦。跟同播呗，同流量大。哎呀，我跟同在一块儿，其实我都就是，其实兄弟们很多都是同家的兄弟们来看我，我很开心。但是我基本上没有主动去蹭他的流量，就是怕就是会不好，会被很多粉丝说不好。我跟同认识到现在，我都是比较本分的，兄弟们是吧？从他刚来虎牙的时候，我都是。对吧，我不想不想这样。显得另一边的脸比较小就歪了，其实是其实没歪，嘴被大哥干歪了。 OK， 你很勇，臭屌臭屌，我不能被封，我跟你说今天我必须把你给封了。你都29岁的老六，我可是第一次见了，可真够不要脸的，可他妈别给深圳丢人现眼了啊！要点脸吧你，都29岁了，怎么还是个老六呀？真的 thank you。好，如果你们再这么一直说我不好，我就不跳舞了吧，彤都快40岁了吧？彤你成几岁？哎，我这也快35了，我也。怎么这么水肿？因为前两天在别人家床底下偷窥人家，被别人打了，可以吧？
完了。气死我了。有抖音，大家快去关注的抖音。你不知道你有多可爱，跌倒后会傻笑着再站起来。你从来都不轻言失败，对梦想的执着一直不曾更改。很安心当你对我说不怕有我在，放着让我来勇敢追自己的梦想，那坚定的模样。Super Idol 的笑容什么外战叫秦子兔，虎牙叫秦小兔，因为我不想让别人知道虎牙跳舞那么骚的是同一个人。有损我的形象。我整牙了吗？谢谢吴凡哥的礼物。谢谢五粮。直播了，嗯。能把整颗露出来看看吗？什么整颗？知道你在说什么吗？谢谢大家的鼓励啊！我去看看有没有被限流。我给你们看什么牙呀？我，算了，不给你们看了，怕熏到你们。我已经好久好久没刷过牙了，得有100天了吧？你不知道你有多可爱，跌倒后会傻笑着再站起来。我的脸如果不肿了就好漂亮了，就这样子。美吗？美吗？欢迎大狮子。大师知道上上签，狮子的歌在干嘛呀？谢大狮子的礼物，谢刚有一个人成为了我的铁铁，谢大狮子的上上签。狮子这个好亏哦，我觉得有点亏钱。我跳个舞吧。狮子哥的虎牙一号，
抽出了一个，好了，谢谢狮子哥的虎牙一号，谢谢大狮子的礼物，这是赚了吗？这个是100块抽出来的还是1000块抽出来的？你从来都不轻言失败，对梦想的执着一直不曾更改，很安心。谢谢爷爷挂机，谢谢老这位小姐姐，谢谢你开通的这个东西。给师哥请，他走了，没关系，我们继续跳舞吧。我觉得狮子哥挺可怜的，有时候就是我想了一下，上个月我播了4天，然后呢4天13万的流水，13万的流水里面有8万都是狮子哥刷的。不行，我要认真直播，要骗更多大哥给我刷礼物，不能只圈狮子哥一个人，这对大家对铁铁们都不太公平，我要圈更多大哥，你们觉得呢？所以我得直播了。Hình như mưa đang rơi, hình như anh đang chơi vơi, hình như em thương người, lại em ôm vào lòng, cứ để cho thế giới kia quay cuồng. Em sẽ giữ cho anh phút giây yên bình, thế giới của mình nhỏ thôi, chỉ cần em thấy anh vui. Không sao mà em thấy rồi, anh ơi, buồn vui khóc bao lâu nay anh đã cố mạnh mẽ rồi.Chỉ một lần thôi, chỉ một lần này thôi, hãy để em được vỗ về nỗi buồn của anh. Đừng bao giờ anh đã từng bên em, khi em khóc giờ là lúc em về bên phía anh cả. Hãy cứ yêu đuổi đi anh, nếu muốn cứ bao tiếc ai, rồi ngày mai tất cả đều cứ sẽ quay về. Favorite festival. Turn up. I need some people. What? Some party people. Hey. To jump off stage and rage with your bro. Oh. That's why I'm calling all my ravers dressed in candy flavors. Calling all my hipsters too cool to be my lit groupies and rats that like them bottles. Calling all my duck face Instagram models. Calling all the cuties doing squats for their booties and Snapchatters. I need more distance.Sometimes I feel you on my body, you make my head spin, yeah.
是我不跳，是太严了，最近我都不敢有动作，就是虎牙老封我。我再跳最后一个吧，我都不知道怎么跳舞，我都忘了，我都忘了怎么跳舞了。谢谢耳朵的礼物，害羞了，羞涩了。谁？哦，嗯，我不知道跳什么了，看看吧。
想要拥有的。 Hello 周哥，你老婆也在，他们说的。谢呜呜的虎粮跑了，周哥跑了，这脸怎么变形了，总变形了。谢谢大家的虎粮。看着像个小包子、谢谢。这首情歌你要听几遍，愿望会实现，坚定的信念，这段感情把它写进唱片。狮子哥随便他去，他就是爱到处瞎看看，他狮子哥喜欢胸大的，真的会谢。哎，喜欢那种爆炸的。太欺负人了，太欺负人了，这也。谢谢叉叉的血瓶。一说到这个我就想起一个事情，怎么个事，怎么还有人冒充我小号的名字呀。昨天我上线看那个舞蹈直播的时候，发现有人盗用我大野狼的名字跳舞，还比我好看，我真的很生气。谢谢独活的血瓶，谢谢独活的血瓶。怎么个事？奏乐什么？对不起，前天给你们上了电视，我还忘记发奖了。我等会下播一定给大家发奖，请放心。宽宽你干嘛，别叫宽宽，你自觉得自己礼貌吗？你觉得自己礼貌吗？请问兄弟们都来这了，看来我是不是得放个赞歌了。算了不行，我不能老是刮蹭童的流量，等会儿童景城就说骂个死秦小兔，叫他跟我一起直播，不跟我一起直播。怎么变丑了？感觉我怎么知道？你懂得我的固执，我的你脾气，两个心。他怕狮子哥打他。哼！你是不是眼盲的呀？准备继续全新的旅行。幸福逃离、多幸运爱你这件事情，成为我一生最对的决定。我相信你就是那唯一。有些弹幕请自重。
有个别弹幕一直在说丑宽宽，说丑，说丑东西。我希望某些人自己心里清楚，请自重，别等我出手的时候才知道后悔。我会斗鸡眼，我给大家表演一个斗鸡眼吧，要不怎么样，我给你们表演一下。第一次来宽宽直播间，请问除了斗鸡眼还有别的才艺吗？还会跳舞，你要看吗？谢努力的奖杯。他是不是有点不聪明？你们真的这么认为吗？我一直有一个困惑的点，就是我的抖音和弹幕，直播弹幕总是会有人说我看起来不聪明，这是为何？你们跟我说，我改。我把音乐暂停一下，因为这个问题很严肃。怎么回事？就是怎么总是有人这么说？我觉得不太对劲。就是是什么点让你们会有这种误解？什么哪点有这种误解？跟我说明白，我改。不然如果一直这样子的话，会有影响我的发展，你们懂的。如果别人一直觉得我是个傻逼的话，谁愿意关注我啊？对吧？眼神看得太纯洁太单纯，那你可是，那你不好意思，你的意见我不接受，因为可能你是我今天才刚认识我，我跳舞的时候你是没看过我跳舞的眼神吧。哼，说话太呆了，但是只是这几天而已啊，因为我这几天脸肿了，说话有点有一点点不方便啊。不是说人一直都是说话很慢吞吞是吧？你们觉得呢？以前又不会，以后也不会，过几天就不会了。欢迎虎牙小记者。说话不流利，谢冰拿铁的两个礼物。我觉得你可以搞点其他的舞蹈，你可别这么扯淡了。你们是在看我跳舞的吗？你们文心，呸，扪心自问，你们是在看我跳舞的吗？我跳舞的时候，只要我穿的短裤，穿的吊带，你们根本就不管我跳什么动作，什么音乐。你们自动把人家的头挡起来了，自动模糊双眼变成 3D 模式，还跟我在这里装逼说要看别的。我之前跳古典舞跳韩舞的时候，弹幕全都是骂我的，说哎呀，说走了走了，取关了，什么舞一点意思都没有，把兄弟们当外人，还说我还不如去看电视上面人家跳的。
这么说我，你们觉得我说对吗？而且我现在才知道，原来现在骂人都很高级的骂人了。我每天看到我抖音评论，有很多人就是评论我那种，我以为真的是在夸我的，就是说我什么，我看看啊，说我看起来很纯洁，很顾家，很内向，很那个什么什么的，我以为是夸我的，原来是在骂我。我因为我回了那个人回了一个么么哒，然后后面有个粉丝就评论我说：“兔姐她在骂你，阴阳怪气我。”我就把那个人拉黑了，永远不让他关注我。同一弹下播了，算了，不放了。哼。我觉得跟大家今天都聊完了，我差不多要下播了，跟大家聊的差不多了。你们还有什么想跟我说的吗？可是我都感觉我今天的话说完了，感觉嘴巴有点干。没怎么想说的。好贱，你们的弹幕好像贱人发的，我好想笑。谁？我来接个电话，拜拜。喂，啊，我不在杭州了，谢谢。不会了，不打针了。是哪个呀？是之前我做什么项目的？不用了，谢谢啊。我已经搬走杭州了啊，谢谢。拜拜。我之前打的瘦脸针打电话给我了。
挡着一切的亲密，这感觉太奇异，我抱歉不能说明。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奇迹会发生也不一定，抚温柔的琴弦也许飘来好消息，一切新鲜有点冒险，请告诉我怎么走到终点，没有人了解，没有人像我和陌生人的爱恋。我想我会开始想念你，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我怀疑这奇遇是个恶作剧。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我任性走入你给的恶作剧，你给的恶作剧。Wants to be beautiful, she goes unnoticed. She knows no limits. She craves attention. She praises an image. She prays to be sculpted by the sculptor. Oh, she don't see the light that's shining deep within the eyes. Can find it. Maybe we're made of blind souls. She tries to cover up the pain and cut her woes away, 'cause cover girls don't cry after the face is made. But there's a hope that's waiting for you in the dark. You should know you're beautiful just the way you are, and you don't have to change a thing. The world could
như em không phải là người local. Hình như em không thích đến những nơi ăn chơi xô bồ. Nhìn em kiêu kỳ như một cô gái phố cổ. Nói chung em cũng khó đoán cứ như là local boy. Phải công anh gì nữa mà nhảy nhót vẫn chưa dám. Mặt mũi trông cũng xinh xắn mỗi tội hơn đơn đàm. Ta đã đi một chặng đường dài để thấy biển xanh nắng vàng. Sao không cùng lắc lư để ta được phép ngắm nàng. Chồng em mang ngay trong bikini. The face chưa đủ tầm để được mời em đi thi. Em biết là anh đang muốn gì. Do you wanna dance with me? Bỏ tôi trên bay tôi nguyên trai không cần ly. Thì ở sao bé không lắc tại vì bé đã đồng ý. Ở sao bé không lắc bé đã bên đường tì. Bởi vì em đã thích nên em không có đề phòng. Vậy nên cứ ăn chơi nhảy múa rồi lát mình cùng về phòng. Ready?
the hit like a fucking champ. I ain't tryna be a man, got a fucking plan. Zwei Schlüssel zum Erfolg in unserem Business. Erst einmal die Sache entspannt angehen. Der zweite Schlüssel zum Erfolg in dieser Branche ist dieses Schmuckstück hier. Es heißt Kokain.我爹警告我，谢谢爸爸，谢谢爸爸提醒我，谢谢虎牙爸爸，谢谢爸爸，我改，嗯，谢谢，嗯，怎么个事儿？还不给老子放出来是吧？可别给我逼急了，逼急了我可，啊你。 下头牙，听到没有？下头牙，快把老子放出来！
erst einmal die Sache entspannt angehen. Der zweite Schlüssel zum Erfolg in dieser Branche ist dieses Schmuckstück hier. Es heißt Kokain.没力气了，谢谢你们来看我。兄弟们别介意，是真的鼻子怎么看起来歪了，你是你妈呢，歪哪里都歪，可给你脸了，回家你一个两个，你歪个不停是吧，可给你脸了，滚。我相信你就是那唯一，愿陪你到底。什么大家一起举报，这可不行。如果大家一直举报我的话，我可下播了呀。是狗吧，狗才看完举报吧。
求求你们以后别举报我，求求了，求求你们以后别举报我，谢谢。浪漫一起准备着去全新的旅行，呵，多幸运在最美的年纪遇见你，没有遗憾和可惜，抱歉你用尽全力。什么虎牙就我一家，难道外面没有人跳舞吗？现在不可能，不可能，我跟你们说，总是在这里唬我骗我。外面的没你宽，我去你的，我去你大爷的，臭傻逼。我已经没有以前那么宽了呀，你们没有发现吗？我愿意站起来证明我自己的清白。付你奶的费，付费吧就没那么多问题。付你奶的费，我付费哦，我付费跳舞直播以后。我就不能做大主播了，以后臭傻逼天天怂恿我，你自己想看吧。 Follow 每到晚上理智变得感性，我变了几条短信，说不在乎不过是我嘴硬，做着期待你有什么。我说以后想成为大主播没，刷什么跳舞，我直播间跳舞不用刷礼物，我看心情跳舞。我们都闭口不提，这跨不过的距离，我们不停地一再复习着那些感情里俗套的剧情。你那里是怎么样的天气，夜空是否还是那，我可以证明我自己。我说的又开始捕捉了边际，可是没有你我真的不行，就请你把我当成贪得无厌，把我当作得寸进尺，别让难过表情在你脸上浮现。我也难过的想照着一面镜子，多么希望和你在一起的时间，那些快乐可以突然静止。多么希望是没以前快乐不？带我和你一起体验生老和病死，我想过下次会更好，也开始更加了解你的脾气。可是下次我们还是争吵，下次可能还是不留余地。我爱你不遗余力，在爱里不停期待奇迹，不忍看你这么痛苦又比以前快两公分。你放屁，你又知道了，张口就是抹黑主播的话，可给你牛逼了呢。肃静，我有一件很严肃的事情要说，刚刚我看到一个弹幕说，哪个大主播一天就是播两天的呀？这个问题我想了很久，就是我要跟大家说的是，如果你们要做我的铁粉，以后天天都夸我的话，我就认真直播。如果你们愿意做的铁粉吗？推特上经验，推特你奶，你狗日的，你被骗，你被骗钱了吧？对不起虎牙爸爸，我没有骂人，不是我骂的，是我在抖音上看到别人都这么骂人，看多了，就是发给童景城的那个视频就是骂人的，看多了就会了。反正就是不是我，如果你被骗钱了，不好意思，那肯定不是我。不玩推特。你们愿意做我的铁粉吗？愿意扣一。
想必一定很多人愿意吧。怎么凉凉了我？我本来就凉了，我本来就凉了，怎么了嘛？每个月都圈那么多钱，摆这副样子，你放屁！我哪里有圈很多钱呀、啊？小兔身材真的好，谢谢你，谢老铁夸我。怎么个事儿？怎么一个高一个低呀、啊？等我调整一番，兄弟们。剃了，怎么这么紧呢、啊？这个发际线。是抖音的晴子兔吗？是我，是我老铁，是我。真的是拔牙脸肿吗？如果不是拔牙脸肿的话，难道是被大哥打肿的吗？被老头打肿的是吧？真的很无语。是真的头发，我自己的头发。推特上的不是我，我都没有玩推特，我都没有推特这个软件。你这样骂
上粉丝还想做大主播，呵呵，我要给你长长见识吧。这个叫华子的，不好意思，我的粉丝都喜欢被我骂，而且很多粉丝都去微博私信我说，妈妈，我给你刷礼物，求你骂我两句。你自己不懂，你不要在这里说，真是好笑，我懒得骂你了，自己离开我的直播间。这个叫华子，请你离开我的直播间。是不是别人不发火把别人当傻子呀？故人哥要刷一本魔法书才可以骂人，因为骂人要费很多口水，嘴巴会干。妈，今天我也是觉得挺够无语的了，我人生我很少看微博私信，今天看微博私信可给我长见识了，说让我做他的女王大人，我真的会谢，说求求你了女王大人，我真的无语，真的无语了，我都不认识他的，叫我女王大人。声音好难听，是因为我在夹着说话。什么？可能是同的小号，真的吗？他这么狂野的咩？兄弟们 ，OK，OK，OK，、OK OK OK， 今天这个课就唠到这里了，然后我要下播了，兄弟们。再见，下次，我一定会直播的，下次，别取关我啊，秦波。大家别取关我行不？谢谢美梦的续费，谢谢美梦的一个签。谢谢美梦的礼物，跳多一支舞再下播。你们真的会在我跳舞的时候对我做那种事情吗？不可思议。谢谢美梦哥的抽奖，谢谢美梦哥，谢谢。我真的会 thank you。谢谢美梦哥的抽奖。好好好，略过这个话题，我知道了，我心里有数了，以后我不跳那么骚，兄弟们，我跳的就是乖巧一点。谢销售员的情书。你们的虎粮呢，给我送出来，然后那个给我卡个牌子，就一块钱，你们好抠哟。就是还有那个给我卡个牌子好不？快点快点送出来。虎粮呢？我都没有看到。谢谢大家的粉丝牌，谢谢大家的虎粮。谢谢。你们再快一点。谢谢大家的虎粮。
谢谢美梦哥哥的续费，谢谢。好，我跳个舞下播了。谢谢美梦哥哥的抽奖，谢谢美梦哥，谢谢你。谢谢销售的保险销售员的礼物。请小兔我爱你，谢谢大家爱我，谢谢。如果爱请小兔的话，那就请做请小兔的铁粉吧。美梦哥别抽了，虎牙想骗你的钱。美梦哥别抽了，这个可亏了。你我跟虎牙都不会亏，亏的是你。你充值的那一刻虎牙赚了，你给我刷抽奖的这一刻我赚了，然后亏的都是你。嗯，美梦哥你要想送下次直接送吧，谢谢美梦哥。Me.